相声演员呢 啊大多数都够得上语言学家，谈不到家，反正啊得积累大量这个词汇。哦，您像什么这个成语、谚语、歇后语什么的啊，都得有相当研究。歇后语就俏皮话。对，听您这么说，您对俏皮话掌握的不少。不是掌握不少的问题啊，是有相当研究。跟您这么说吧，我有个外号。啊，您外号是俏皮话专卖店。哦，您跟我这外号还差不多。您是？我是俏皮话的批发部。哦，我这专卖店业务挺火啊，最近发展成俏皮话公司了。我呢也是供不应求，这不根据市场需要啊，又开了一家俏皮话工厂吗？不过还是比不上您。我比不上您呢？不不，您是俏皮话公司。不行，公司也得上您那儿囤货去。您是生产单位，我哪儿比得了您去？您是客气，说俏皮话我要跟您比上啊。啊，我是草鞋。怎么讲？没地方拴号去。你瞧，这就来了，还等八年呢。说俏皮话，我跟您比啊，我是麻绳穿豆腐。这怎么讲啊？提不起来。说俏皮话，我跟您比上，我是冰棍的纸。怎么讲？白扔。说俏皮话，我跟您比，我是马路的传单。这怎么讲？白给。说俏皮话，我跟您比上啊。我这厕所外的撒石灰。怎么讲？白垫。说俏皮话，我跟您比啊，我是跟聋子聊天白说。要说这个，我傻小子不认识豆腐啊，白费。说这我是鸭子孵鸡，白忙活。怎么全白了一块儿啊？您说话这点意思呀，有点揪着胡子坐轮船。这怎么讲啊？您谦虚过度。不，我是碾子碰磨盘啊，实打实。太客气了，您可以说呀，接着门缝吹喇叭。这怎么讲啊？名声在外呀。哎呀，您这太恭维我了。要说俏皮话，那您是十八街的麻花。这怎么讲？四远驰名。要这么说呀，那您是漂亮姐儿的皮凉鞋。这怎么讲啊？空前绝后。要说俏皮话啊，那您是小耗子啃茶碗。这怎么讲？一嘴的词儿。要这么说呀，您是飞机上挂暖壶。这怎么讲？高水平。要说这个，您是屁股后头挂暖壶。这怎么讲啊？你有一定的水平啊。这我怎么听着这么别扭呢？说俏皮话，我跟您比上啊，那您是高山上点灯。怎么讲？又明又亮。先生。哦，说俏皮话，我跟您比啊，您是火车头的电灯。这怎么讲？一照八百里。先生。要说俏皮话，您是这火轮船的电灯。怎么讲？没您呐啊，我们就撞海岛上了。先生。要说俏皮话啊，您是一万瓦的电灯泡。这怎么讲？您够亮。先生。要说俏皮话，您是一万两千瓦的电灯泡。怎么讲？您呐啊，您比我多亮出20%来了，先生。我怎么这里还算数啊？要这么说呀，您是我们舞台上的电灯。这怎么讲？没您呐，我们演出不了了，先生。要说这个啊，您是马路电灯。怎么讲？您呐啊，哎哎嘿嘿。您也就亮一宿了。天亮呢？天亮啊，天亮就玩完了。不是，怎么捧着捧着不捧了？没得捧了。没得捧了。对，那我也不客气了。你还别留情。好嘞，来吧。要这么说呀，你是达拉斯的电灯泡。这怎么讲啊？你响亮还亮不了了，先生。要说这个，你坏了电灯泡啊！
你呀、啊，怎么着？你玩完了，先生。要这么说呀、嗯，我叫你老太太吃葡萄，这怎么讲？一会儿做个小瘪字儿，先生。要说这个，我叫你老太太吃柿子，怎么讲？一会儿做个大瘪子，先生。你呀，洗脸盆扎猛子，你不知道深浅，先生。你呀，扎猛子打气氛，嘿嘿，够呛，先生。你呀，耗子尾巴长疖子，你有多大能水？要说这个啊，你是萤火虫的尾巴啊，没多大料，先生。说这个你门牙吃蹦豆，你嘴硬，先生。要说这个、啊、你卤煮野鸭、啊、肉烂嘴不烂，先生。说这你哥一个拜把兄弟，你算行老几呀、啊、先生。要说这个你胡萝卜丁帐篷啊，你还不算个角儿，先生。说这个呀，我叫你围着城墙要饭，你找不着大门了，先生。要说这个，我叫你马路边上要饭，怎么讲？你呀、啊，你一步一个门啊，先生。这一直都什么俏皮话啊？你呀，狗咬刺猬，没处下嘴了，先生。你呀，狗爪子剁起来吞到袖口里头了，伸出来你不算把手，先生。我嗑瓜子儿嗑出一臭虫来，没见过你这路人儿，先生。你呀、啊，屎壳郎插鸡毛，我还没见过你这路鸟。我的小子，哎哎，小子，怎么改小子了啊？小子了，都屎壳郎了，没必要称先生了。干脆小子吧，小子就小子呀。哎。你呀、啊，屎壳郎点白点儿，你别冒充花牛了，我的先生。哎，啊、不，小子，小子了。好嘞，要说这个，啊、你屎壳郎变鸡鸟，你一步升天了，我的小子。说这个，你屎壳郎带花儿，你别跟我这臭美，我的先子。哎，要说这个，你屎壳郎敲小锣，你别臭美一当当，我的小子。说这个，你屎壳郎逛花园，你不是这里的虫儿，小子。要说这个，你屎壳郎逛厕所啊，你是这里虫儿，我的小子。你这都什么玩意儿啊？你呀，屎壳郎爬竹竿，别跟我闹这臭过节子，小子。要说这个，你屎壳郎啃门槛儿，你别跟我臭脚，我的小子。说这个，你屎壳郎钻炕洞，你昏天黑地了，小子。要说这个，你屎壳郎打气氛，你满嘴喷粪，我的小子。你呀，你屎壳郎打哈士，你臭气熏天，蝎子。要说这个，你屎壳郎带锥子，你别跟我连杀带拱，我的蝎子。说这个，你屎壳郎进大门，你都臭到家了，蝎子。要说这个，你屎壳郎进大门啊，你呀 对你打大门里，你又爬出来了。这怎么讲？你家里外头一块臭，我的蝎子。你这都哪路俏皮话？你呀、啊，屎壳郎掉饼秤上，你都麻爪了，蝎子。你屎壳郎钻灶火堂，你还别拱爷子火吧，这蝎子。你屎壳郎掉炉子上了，留着把你烧死，蝎子。你呀、啊，嗯，你啊，那你啊，你是屎壳郎啊，小子。你是多像话。对，我没词儿了，小子。你掉哪儿了，小子？我哪知道？哎，你屎壳郎掉马桶里了，你得吃得喝吧，这小子。你要准备你撑死我的小子。这怎么回事？这个加料。加料？对，我也会呀、啊。对，你说呀。说这个去，你屎壳郎掉煤堆了，这事儿。你别冒充小个煤球，蝎子。你扒拉给你还献不出来了，蝎子。加料。好嘞，要说这个，你屎壳郎掉元宵婆子里了啊！你单摆扶胳膊的小子，你做不了元宵馅儿啊，小子，有什么的主子，我的小子，这又怎么回事？啊、这个双加料，改双加料了。你听着吧，你说吧，说这个，你屎壳郎掉中药铺了，这事儿，你别冒充大个儿牛黄清心丸，小子，你说的你也不治病啊，小子，留下被人药死，小子，双加料。
好嘞，要说这个，你使个愣掉汽车上了，你凑到哪算一站吧，这小子，你没法打票啊，小子，人家不卖给你，小子，要是被你踩死，我的那个二姨啊，叫舅妈，不你姥姥，小子，不是这又怎么回事？特别特加量。改特别特了，哎，对，你听着吧，你说说这个，你使上坐飞机，这事儿，你这臭的尖眼儿去了，鞋子，我你怎么上去了，鞋子，留神掉去了，鞋子，把你摔死我的二姐啊，表姑、嗯，大爷，爸爸，嗨、哎。